今天我们要谈的是眼袋期，一个让很多人烦恼的问题。早上照镜子，发现眼睛下方鼓起2个小袋子，整个人看起来又累又老。你是不是也有过这种困扰？眼袋越来越明显，该怎么办？难道真的非得整形动刀，或花大钱买昂贵眼霜不可吗？其实不需要。今天就要分享一个不用手术、不用药物，只靠家里随手可得的一样东西，每天花几分钟就能在家里大幅改善眼袋的方法。这个方法经过不少人的亲身实践，平均改善率高达 52%， 是不是听起来很神奇？我们就从头来聊聊眼袋的秘密，看看为什么这个不起眼的小习惯能带来那么惊人的变化。首先，我们要了解到底什么是眼袋。简单说，眼袋就是下眼皮下方出现的凸起或肿胀，看起来像挂了2个小袋子在眼睛下面。顺带一提，有些人会把可爱的卧蚕误认为眼袋，这两者其实大不相同。卧蚕是紧贴下眼睑睫毛根部的一条细细隆起，笑起来特别明显，仿佛眼睛下含着一弯月牙，让人看起来更甜美有精神，被视为年轻的象征。而眼袋位在卧蚕的下方，范围更大且下垂，给人疲累衰老的感觉。简单来说，卧蚕是讨喜的，眼袋才是让人困扰的那个。因此我们要消除的是眼袋，可千万别把卧蚕也弄没咯。年轻的时候，我们的眼周肌肤紧实有弹性，下眼皮里面有一层称为眶隔膜的组织，就像一张紧密的弹性网，把眼眶内的脂肪和组织固定住，让眼睛下方保持平滑。然而随着年龄增长，或者因为遗传体质，有些人的眶隔膜会逐渐松弛，就像网子变松了，原本网住的脂肪开始往外突出。这些脂肪原本是保护眼球的垫子，但一旦往前顶出，就在下眼皮形成明显的隆起，也就是常说的真性眼袋。真经因为它主要是眼眶脂肪堆积，周围组织松弛造成的。不过眼袋并不完全都是脂肪的问题，有时候我们早上起来发现眼袋特别肿特别大，但到了下午或晚上又好了一些。这种随时间变化的眼袋很可能是假性眼袋，也就是水肿型眼袋。想想你前一天晚上吃了什么，睡得怎么样，是不是宵夜磕了一碗咸咸的拉面，喝了很多水又熬夜，结果隔天眼睛下方肿了一圈。这就是体内水分滞留在眼周导致的临时性肿胀。平躺睡觉时，体液容易聚集在下眼皮，尤其睡眠不足或高盐分饮食更会让眼皮浮肿。等到白天起床活动，身体把多余水分代谢排出后，这种水肿型眼袋就会消退一些。所以我们可以把眼袋分成2大类，一种是结构性的真性眼袋，主要成因是脂肪突出、皮肤松弛；另一种是暂时的假性眼袋，也就是水肿型，跟生活作息息息相关。了解了这个区别，我们再来看看造成眼袋的原因。刚刚提到年龄和遗传是重要因素，随着年纪增长，皮肤里的胶原蛋白逐渐流失，弹性下降，支撑眼球的韧带和眶隔膜变弱，下眼皮就容易松弛下垂，眼窝内的脂肪也可能因为支撑结构变弱而往前膨出。所以50岁以上的人真性眼袋相当常见，而有些人20出头就出现明显眼袋，可能就是遗传因素。天生眼眶骨架比较特殊，例如下眼眶骨稍微内凹，脂肪特别容易突出，或者父母长辈有眼袋体质，自己也比较年轻就长出眼袋。除了这些无法改变的因素，更多情况下，眼袋的生成跟我们的生活习惯脱不了关系。哪些坏习惯会让眼袋找上门呢？第一大元凶就是睡眠不足，晚上熬夜追剧、打游戏，或者工作加班到很晚，睡眠时间不够，第二天早上照镜子，多半会发现黑眼圈变重，眼皮浮肿，眼袋特别明显。长期睡眠不足，眼周肌肤得不到充分休息和修复，胶原流失速度加快，久而久之真的会让眼袋提早报到。第二是饮食习惯，高盐饮食会让身体水分滞留。相信大家都听过这句玩笑，昨天吃太咸，今天早上眼睛肿，其因为盐分让组织液滞留在眼皮里，形成水肿。另外，睡前大量喝水或喝酒都可能让隔天早上眼袋更肿。第3个常见原因是抽烟和其他不良生活习惯。吸烟会破坏胶原蛋白，
让皮肤提早老化松弛，眼周细纹和松弛问题都会比不抽烟的人早出现，眼袋自然更容易形成。还有一些间接因素，比如过敏体质或慢性鼻窦炎的人，常年鼻子不通，血液循环不佳，眼睛下方静脉血液机制也容易让下眼皮看起来肿胀发黑，仿佛眼袋和黑眼圈一起报道。再加上有些人过敏时爱揉眼睛，眼部皮肤受到刺激发炎，长期下来更松弛。可以说，这些坏习惯堆出来的眼袋，其实是身体在对我们的生活方式抗议。我身边就有一个活生生的例子，一位朋友小李，才25岁出头，五官端正，却老觉得自己看起来很憔悴。原来他工作压力大，加班到深夜，晚上还常靠打电动放松，一不小心就熬到凌晨2、3点才睡。结果隔天早上，小李的眼睛肿得像核桃，下眼皮挂着2个大大的泡泡眼袋。他原以为年轻熬夜没关系，只要补觉就能恢复。然而长期睡眠不足让他的假性眼袋一再累积，久而久之居然变成了粘在脸上的永久住户。即使连续早睡几晚，眼袋还是隐约凸着，仿佛在脸上定型了一样。短短2、3年下来，小李看起来比同龄人老了许多。他这才悔悟，开始强迫自己戒掉熬夜的坏习惯，调整作息，花了好几个月才让那双泡泡眼逐渐消退。这件事让我们看到，不良习惯如果不改，真的可能把本来暂时的水肿型眼袋养成永久难退的真性眼袋，对外貌的伤害不可小觑。事实上，多数人的眼袋问题都是随着年龄慢慢加剧的。年轻时也许熬几夜才偶尔冒出一点泡泡眼，休息好了又平回去，但过了30岁，可能会发现眼袋渐渐变成常驻嘉宾。早上醒来的浮肿虽然褪去，下眼皮却还残留一圈突出的带子。40岁以上，真性眼袋往往越来越明显，甚至不笑的时候，下眼皮也挂着2团赘肉，让人看起来疲倦不堪。50、60岁之后，眼袋如果一直没处理，可能大到影响视野，严重时下眼睑还可能外翻下垂，也更难靠保养改善。当然，我们并非危言耸听，及早保养还是能大幅延缓这个过程的。许多人拖到40、50岁，眼袋很明显了才开始重视，但年轻时过度透支的账已难还清，到那时往往不得不考虑手术了。因此，最聪明的做法是提早预防，把问题扼杀在萌芽阶段。现在就开始改变习惯，并实行我们接下来介绍的方法吧。无论你现在几岁都不算晚，但越早开始，效果肯定越好。有趣的是，在传统医学里，眼袋还被认为和脏腑健康有关。有些中医师会提醒，眼袋越来越肿，越来越大，可能是脾虚、肾虚的表现。辛勤简单理解，就是身体代谢和循环出了问题，水分和废物容易滞留在体内，特别会积聚在下眼皮这种松软部位，日久形成眼袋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消除眼袋就不仅是爱美，更是要调理身体，改善健康才能治本。不过，无论你信不信这种说法，有一点是肯定的，养成健康的生活作息对减轻眼袋绝对有帮助。如果你倾向中医调理，不妨从饮食下手，改善体质。中医讲肾主水，肾气不足则水液代谢失常，所以平时可以适当食用黑豆、黑芝麻、桑葚等黑色食物来补肾。同时，脾主运化，脾虚易滞，水湿停聚，可以多吃薏仁、红豆、山药这类健脾利湿的食材，帮助身体排水。民间偏方如枸杞、菊花茶、决明子茶等，据说也有清肝明目、改善眼周循环的效果。这类内在调养的方法见效较慢，但若能长期坚持，配合我们前面说的外在保养，内外结合，对减轻眼袋更有加成作用。既然眼袋形成的原因这么多，那该怎么消除眼袋呢？许多人第一个想到的办法可能是擦各种眼霜、眼胶。市面上眼部保养品琳琅满目，号称可以紧致拉提、淡化眼袋，但实际效果如何呢？老实说，一般的保养品主要作用是保湿，让皮肤暂时看起来润泽饱满一点，细纹淡一点。要真正把突出的脂肪推回去，或让松弛的皮肤收紧，其实很有限。尤其是真性眼袋，问题在深层的脂肪和筋膜，
擦再多眼霜也难以渗透到那里。所以别花了大钱却期待奇迹期的眼霜可以滋润保养，但别指望它消灭眼袋。那么医美手段呢？现代医学确实有许多对付眼袋的绝招，最根本的做法就是手术，把多余的脂肪拿掉，把松弛的皮肤剪掉拉紧。这类眼袋手术已经发展得相当成熟，内开、外开各种方法都有，效果可以维持好几年甚至更久。不过毕竟手术有风险，眼周又是敏感区，很多人一听到要动刀还是会退缩。除了手术，还有注射填充或溶脂、雷射紧敷等方式。比如有人下眼皮有明显的泪沟，眼袋下方的一条凹陷，医生可以打点玻尿酸填平，让眼袋不那么明显，或者利用特定波长的雷射让皮肤紧实，一定程度上减轻眼袋。然而这些医美方式多少都有些侵入性，要么打针，要么使用仪器，价格也不便宜。我们今天的目标是不用手术不擦药，所以医美手段虽然有效，在这里先暂时不考虑。不过你可能不知道，做眼袋手术的人其实一点也不少。据说在各大整形门诊的咨询项目中，眼袋问题是极常见的一种。有医师甚至指出，眼袋手术是全台湾施行量名列前茅的整形项目。可见为了对付眼袋，许多人最后还是选择了开刀这条路，不靠医生，不靠药。那有人会问，坊间那些流传的偏方可不可靠？比方说用茶包敷眼睛，拿马铃薯片贴眼下，黄瓜片敷眼，这些偏方相信很多人都听过。把凉凉的茶包或黄瓜片贴在眼皮上，确实感觉舒服。茶叶中的咖啡因被认为能促进血液循环，黄瓜片含丰富水分，具有镇静消肿作用。不过老实说，这些天然疗法效果有限，顶多对假性眼袋有短暂舒缓作用，而且还得小心可能引发过敏。茶包万一太粗糙，还可能刺激脆弱的眼周皮肤呢。再有就是比较另类的速效法，例如有些人会临时拿痔疮膏来擦在眼下，因为痔疮药里有收缩血管的成分，据说可以让眼袋暂时消肿。这听起来有点吓人，但传闻演艺圈还真有人这么急救。不过痔疮膏毕竟不是为眼部设计的，涂在眼下可能刺激眼睛或造成皮肤发炎，绝不是长久之计。还有人买那种秒杀眼袋霜，一抹上去几分钟内眼袋皱纹就隐形了，但通常只是一些含硅的成分在皮肤表面形成紧绷薄膜，撑几个小时效果就消失，膜一洗掉又打回原形。所以偏方也好，魔术霜也罢，效果通常都不持久，有的甚至暗藏风险。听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想，难道眼袋就真的没救了吗？别灰心，我们还有一招终极秘密武器尚未揭晓呢。事实上，有些简单的日常习惯，持之以恒，对眼袋真的有非常明显的改善效果。曾经有位健康管理师分享过一个案例，他所在的医院对几十位有眼袋困扰的患者进行了一项尝试，让他们每天按照一个简单的护眼流程在家保养。结果发现，坚持超过2周的人，眼部问题平均改善了 50% 以上。这个数字是不是很令人惊讶？ 50% 以上的改善意味着原本明显的眼袋缩小了一半，整个人看起来年轻有精神许多。而这套方法的秘密武器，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家里随手可得的一样东西。是什么呢？现在终于要公布答案。没错，其实就是一把普通的汤匙。听起来不可思议吗？俗话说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而我们今天手上的这把小汤匙，就是对付眼袋最便利的利器。其实用汤匙敷眼睛消除浮肿并不是什么新点子，回想一下，我们的妈妈奶奶辈早就有类似的土方法。小时候如果我们哭的眼睛肿了，长辈常会拿汤匙冰镇后贴在我们眼皮上，或者用煮熟的鸡蛋隔着布轻轻滚一滚眼睛来减轻红肿。当时只觉得那么做很舒服，眼睛没那么肿了，却说不上什么原理。现在想来，这里头蕴含着促进循环、消肿排水的妙招。过去的人靠经验，如今我们用一点科学原理加持，让这方法更完善有效。接下来我们就手把手教你这套汤匙消眼袋法，每天早晚各花几分钟，持续2周以上，你一定会看到明显的变化。首先是早上的部分，起床洗脸后，我们来一次
冰镇汤匙消肿。头一天晚上，你可以先准备2把金属汤匙，不锈钢的即可，洗干净擦干，放进冰箱冷藏，不用放冷冻，冷藏室的温度就够凉了。早上拿出冰凉的汤匙，用汤匙背轻轻按压在你的下眼袋位置，记住，眼周皮肤很薄，要温柔，千万不要用力去戳，只需轻轻贴着或按压即可。你会感到一阵舒爽的凉意传来，仿佛瞬间赶走了残留的睡意和沉重感。眼睛下方的浮肿正慢慢消退，可以每只眼睛敷大约20-30秒到1分钟，感觉汤匙不冰了就换另一只眼睛。2把汤匙可以轮流交换，一直保持凉凉的触感。如果汤匙回温了，也可以再放回冰水中或冰箱冷藏几分钟，反复使用。冰敷过程中，你甚至可以稍稍利用汤匙做一点按摩。怎么按呢？很简单，用汤匙的背面从内眼角开始，沿着下眼睑轻轻滑向眼尾方向，就像在推走眼袋里多余的水分一样。这个动作有点像在赶走泪水的肿胀。用汤匙把眼皮下多余的液体往外推向太阳穴附近的淋巴结，让它们帮忙代谢掉。切记动作要轻柔，慢慢滑动就好，不要压得太用力。每天早上这样冰敷加按摩几分钟，你会发现原本肿胀松垮的下眼皮变得比较平坦清爽，人也看起来精神了许多。接下来到了晚上睡前，我们再进行温热汤匙舒缓。忙碌一天后，眼睛其实很疲劳，很多人眼睛又干又涩，下眼皮甚至充血肿胀。这时候用温热的敷垫来放松眼周，非常舒服。怎样用汤匙热敷呢？你可以准备一杯温热的水，大约60度左右的温水即可，不要太烫，以免烫伤皮肤。把干净的不锈钢汤匙放进热水里泡一会儿，等汤匙变得温暖了，用手背试试温度，觉得舒服不烫，就拿出来轻敷在闭上的眼皮和下眼袋处。温热的汤匙贴着皮肤，感觉像在做 SPA 一样，温热的触感仿佛在抚慰劳累了一天的双眼。热度会促进眼周的血液循环，帮助放松紧绷了一整天的眼轮匝肌，环绕眼睛的肌肉，还有助于带走白天累积在眼皮的多余组织液。你可以每只眼睛热敷1分钟左右，同样可以轻轻按压或做小范围的画圈按摩。有的人喜欢用煮熟的温热鸡蛋在眼皮上滚动按摩，其实跟热汤匙的效果异曲同工，只是用鸡蛋记得隔着一层薄毛巾，以免温度过高烫伤。总之，热敷的目的就是放松和促进循环，让眼睛舒舒服服地准备进入睡眠。除了早晚各1次的冷敷和热敷，其实白天如果眼睛觉得累，也可以灵活运用汤匙来帮忙。比如中午午休闭目养神时，拿出冰汤匙敷一下，能迅速消除上午工作的疲劳感，下午继续维持明亮神采。不过最关键的还是早晚这2次例行公事，一定要坚持。听起来是不是很简单？没错，很多时候对抗岁月的法宝并不复杂，重点是我们愿不愿意每天腾出一点时间来执行。只要持之以恒，一把小汤匙也能发挥大大的功效。说到这里，我们再强调一下重点，汤匙消眼袋法的核心就是冷缩热松，促进循环。早上冰敷，让血管收缩，消除肿胀；晚上热敷，让血管扩张，肌肉放松。两者搭配，再加上按摩引流，把多余水分赶走，就能大大减轻水肿型眼袋的问题。很多人实践后都对眼袋的变化感到惊喜，原本早上起床像挂2个灯笼，连妆都遮不住。坚持1-2周后，发现眼下平坦了许多，气色也好了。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实验结果，2周下来平均改善1半左右。我认识的一位李小姐，35岁，是个有2个孩子的职业妇女，因为经常熬夜加班，又半夜起来照顾婴儿，她的眼袋问题非常严重，每天早上都得靠厚厚的遮瑕膏来掩饰。后来她下定决心，每天早晚花点时间照顾自己，按照我们说的汤匙、冷热敷和按摩方法坚持了1个月。结果有天上班，同事惊讶地问她是不是偷偷去度假休息了，因为看起来气色很好，完全不像2个孩子的妈。李小姐赶紧照照镜子，也发现眼袋的确小了许多，连眼角细纹都淡了。她说这简直比昂贵的保养品还有效，让她重新找回了自信。其实这招在美容圈可是早有口碑，很多明星、模特儿通宵工作后，早上就是靠冰镇汤匙或冰毛巾来迅速消肿，
恢复明亮双眼。他们甚至请化妆师随身准备几把冰汤匙，随时拿出来为眼睛退肿。现在你也知道了这个秘密，完全可以像明星一样神采奕奕。可见只要方法对，肯努力，岁月的痕迹真的可以被我们赶跑不少。不少人甚至被朋友怀疑偷偷去做了什么医美呢。顺带一提，你不妨在开始实行这套汤匙疗法前，先替自己的眼袋拍张清楚的照片，然后坚持2周后再拍一张对比，把2张照片一对照，你会清楚地看到变化。原本鼓出的眼袋平了许多，眼周肤色也滋润明亮了一些。亲眼见证自己的改变，会让你更有信心继续下去。无独有偶，在国外也有类似的无成本去眼袋方法，广受关注。例如，日本近年来爆红了一套眼袋消失按摩操，由美容专家教授一系列针对眼周的提拉按压动作，每天只要几分钟，就让许多人的眼袋明显缩小，双眼看起来年轻有神。网络上不少日本网友分享他们练习这套眼周瑜伽的前后对比照，下眼袋的确小了，整个人精神了许多。这套按摩操的原理和我们的汤匙疗法可说是不谋而合，都是透过促进血液循环，强化眼周肌肉来减轻眼袋，所以方法不拘泥于形式，重点在于坚持和正确的手法。你用汤匙也好，徒手按摩也罢，只要每天给眼睛足够的呵护，都能逐渐赶走恼人的眼袋。当然，如果真性眼袋已经严重到完全突出，皮肤大幅松弛的地步，单靠这些保养也不可能让脂肪凭空消失，皮肤收紧如初。遇到这种情况，如果非常在意外观，可以咨询专业医师评估手术或其他医美疗程。不过即使将来接受了手术，良好的生活习惯仍然重要，否则眼袋还是可能卷土重来。所幸大多数人的眼袋并没那么夸张，只要趁早保养，都能看到相当明显的改善，没有副作用，却有这么多好处。接下来我们还建议配合一些简单的防眼袋生活守则，毕竟预防胜于治疗，良好的习惯可以避免新的眼袋跑出来，也不让旧的眼袋变严重。第一条守则是睡眠充足且规律，固定的作息和足够的睡眠，让身体有时间修复损伤，排出多余水分，尤其尽量在晚上11点前上床睡觉。中医理论说，这时是人体肝胆经在休养生息，有助于减少黑眼圈和眼袋。我们不管信不信这一套，但早睡对身体确实是好的。另外，睡前1小时尽量避免盯着手机、电脑等屏幕，电子屏幕发出的蓝光会抑制大脑中褪黑激素的分泌，干扰睡意，让你更难入睡。长期睡眠不足可是养出黑眼圈和眼袋的主要原因之一，所以给自己设定睡前的无科技时段吧。你可以改在睡前泡个热水澡，听听轻音乐，让身心放松，更容易进入甜美的梦乡。睡眠时还有一个小技巧，垫高枕头，枕头高度稍微垫高一点，可以防止平躺时血液和组织液过多积聚在脸部和眼皮。很多人发现，只要把枕头调高一点，早上起来脸都没那么肿了，眼袋当然也比较不明显。再来是饮食方面，晚餐避免太咸太油，睡前2小时尽量不要大量喝水或喝酒，白天多喝水，晚上则适度少喝，这样身体该排的水白天就排掉了，夜里就不会全跑到眼皮上。日常可以多吃富含维生素和胶原的食物，比如富含维他命 C 的奇异果、橙子等柑橘类水果，还有胶质较多的食材如猪脚、鸡爪或鱼皮等，适量即可。可不要为了眼袋把自己吃成高胆固醇就不好了。均衡营养有助于皮肤维持弹性，也能减缓老化。另外，不要忘了规律运动的重要性。适度的运动能促进全身血液循环和淋巴代谢，帮助身体排出多余水分。有些水肿体质的人开始运动后会发现脸部浮肿减轻，气色也变好了，这就是循环改善带来的好处。运动还能减轻压力，改善睡眠，间接对预防眼袋很有帮助。每周安排几天运动，哪怕只是快走半小时，都比久坐不动强。身体健康状况提升了，眼周皮肤自然也会更紧实有光彩。当然，烟就别抽了，这点不用多说，戒烟之后皮肤状况都会明显好转，眼袋、细纹出现的速度都会变慢。在日常护理方面，卸妆和防晒也是值得注意的细节。
如果平时有化妆习惯，要用正确的方法卸眼妆，千万别猛力来回搓揉拉扯下眼皮，因为那可是加速眼皮松弛的一大元凶。正确的做法是用卸妆棉沾足卸妆液，敷在眼皮上几秒钟，让彩妆溶解，然后轻轻擦掉即可。还有，出门别忘了防晒，可以戴太阳眼镜或擦眼周适用的防晒品。在强烈日晒下，眼周肌肤很容易受到紫外线伤害而加速老化，长出皱纹，间接也会让眼袋更明显，所以该有的保护一定要做到。另外，如果你有过敏性鼻炎或慢性鼻塞的问题，最好积极治疗控制。这类问题改善了，黑眼圈、眼袋通常也会跟着淡化。身体各部位其实息息相关，当你的整体健康状况变好了，气色自然就提升，眼袋也不会老是跳出来刷存在感。或许有人会问，那眼部运动呢？前面提到网络上流行的一些夸张护眼操，其实效果有限，不太可能光靠转转眼球就把脂肪练没了。不过适度的眼周运动还是有益的，只是别期望靠它来彻底消除眼袋。我们建议倒是可以尝试一个小巧简单的提拉练习，每天花半分钟做这样的动作，眼睛直视前方，然后用力挤压下眼睑往上提，像试着用下眼皮去盖住眼球下半部。这个动作会让眼眶周围的肌肉用力，保持5秒再放松，连续做10下。刚开始可能觉得有点难，但慢慢你会感觉下眼皮在收紧发力，这其实是在锻炼我们平常几乎用不到的下眼睑肌肉。每天坚持，据说也能增强眼周的支持力。虽然效果不会比手术那么剧烈，但配合汤池疗法双管齐下，对减轻眼袋肯定是有加分的。另外还有一个小秘诀，利用化妆和光线，巧妙减轻眼袋的视觉存在感。这虽然不能真让眼袋消失，但在日常生活中很实用。比如，可以在眼袋突出的下缘、眼袋和脸颊交界形成的阴影处，使用比肌肤略白一点的遮瑕产品轻轻提亮，把那条阴影提亮后，眼袋突出看起来就没那么明显了。还有，现在很流行强调卧蚕，紧贴下睫毛根部那条微凸的可爱肉肉，你可以用淡淡的珠光在卧蚕处画一下，反而把别人的视线吸引到卧蚕的饱满，而忽略下面眼袋的凸起。当然，这些都是化妆的小技巧，卸了妆眼袋还是在。但如果你白天要上班上课，适度运用妆容，让自己看起来更有精神、更有自信，也未尝不可啊。说到这里，可能有男性读者要问了，我们男人不化妆，难道就没办法遮掩眼袋吗？其实，与其遮掩，不如根治。男性朋友完全可以把前面提到的汤池保养和生活守则落实起来，效果绝不输给女生。现在很多男士也开始注意维持年轻的外表，谁都希望自己看起来精神奕奕。在职场上，一双明亮且没有眼袋的眼睛会让你看起来更干练可靠，这对男性可是大大加分呢。所以不论男女，都该好好爱护自己的灵魂之窗。如果家中有上了年纪的长辈，他们的下眼皮常常浮肿下垂，其实也非常适合用热敷和按摩来改善。不仅眼袋会缩小一些，也能舒缓视觉疲劳和干涩。下次见到爸妈长辈，不妨教他们用汤池热敷眼睛这个小妙方，他们一定会觉得舒服放松，说不定还会夸你贴心懂保健呢。最后还是要提醒一句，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，眼袋既然不是一天形成的，消除也需要一点耐心。不可能做几次敷衍就马上年轻10岁，但你一定会一天天看到进步，渐渐找回昔日的神采。现在要给正在为眼袋苦恼的你一点鼓励，不要因为一时的模样不好看就丧失信心，也不要过度苛求自己一定要完美无瑕。毕竟眼袋的出现有时也是岁月的刻痕，代表你努力生活过的证据。我们所做的一切护理，只是为了让自己更健康、更精神，同时也展现对自己的爱护。每天早起用冰冰的汤池唤醒双眼，晚上用热敷帮自己消除疲惫，这其实也是一种仪式感，提醒我们重视自己的身心状态。当你照顾好自己，眼袋自然不敢造次，精神容貌也会一天比一天更好。所以从今天开始就试试我们分享的这个方法吧。现在就拿起你的汤池，向镜子里的眼袋宣战，每天坚持几分钟，相信不用多久，胜利的果实就是那明亮有神、
神采飞扬的双眸，眼袋再见，精神焕发的自己，你好，让我们一起告别眼袋困扰，找回年轻有神的双眼吧。